大家好，格力空调的E6故障是格力变频空调最常见的故障之一。E6故障是通讯故障，既可能发生在内机，也可能发生在外机，还有可能是内外机的连接电线断开或者漏电，都有可能产生这种故障。那么在格力变频空调出现E6故障的时候，我们如何判断它是内机有故障，或者是外机有故障，还是连接线的问题呢？这时呢，就需要我们在打开空调1分钟之后，测量外机的3个接线端子的电压。首先呢，测量火线和零线之间有没有220伏的电压。如果没有的话，就是内基板或者是电线的问题。如果220伏的电压正常，我们再测量一下零线和信号线之间的直流电压。用我们的黑标笔接零线，红标笔接信号线。正常情况下，它应该有一个10到40伏之间不断跳变的一个电压。如果测量着220伏和这个10到40伏之间的信号电压都是正常的，内机呢仍然出E6故障，那么就是外基板的故障。如果测量信号电压处在一个低电压的跳变，在0到20伏之间跳变，或者它不跳变，但是呢电压在28伏以下，这时呢我们仍然可以判断是外机主板的故障。如果我们测量这个信号电压在40伏到60伏之间跳变，或者电压在60伏左右不跳变，那么呢我们就可以判断它是内机主板或者是连接线的问题。我们再总结一下，就是如果信号电压处在低跳变或者是低电压的一个固定值，那么就是外机主板的故障。如果信号电压处在高跳变或者是高电压的某一个固定值的时候，就是内机主板的故障。在维修实践中我们常常是先换线，因为换线是比较方便的。如果更换导线不能排除故障的话，那么根据我们测量信号电压的情况来更换外机主板或者是内机主板。出现E6故障，外机主板的故障占到90%以上。